袁帅，大家都说爱情是瞬间的冲动，你相信永恒的爱情吗？相信啊，我当然相信了。我和大多数人一样，相信瞬间可以变成永恒。那你觉得我们之间会有那个瞬间吗？ 不会。为什么？所有人都觉得我们两个是最合适的一对。乔大，在工作上，你是我最好的战友。我也是非常真心的把你当成我最好的朋友。但是除此之外，我们没有任何可能。 元帅，哎，对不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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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我不是有意的。没事，我去趟洗手间。沐尘，你爸怎么还不回来？要不我打个电话给他。 这下属关心领导也是可以的嘛，大晚上多不安全。对，你看，这么多火锅，咱俩也吃不完，是不是？来一个，咱俩吃，给你倒醋。 旺财、哎，醋没了，没了我让你爸帮你带一瓶回来，好不好？你不是最爱吃醋吗？嗯，给打个电话、啊。哎、嗯，喂，家里没醋了，什么醋没了？ 乔总，对，是我。袁总今天晚上没有时间指导你工作，我们很忙，别再打来了。啊！爱回来不回来，我自己吃。<coughs> 我还有点事儿，先走了。是跟别的女孩子有事儿吗？不管是和谁，都是我自己的事儿。你坐下。元帅，我喜欢了你这么多年，你真的一点都感受不到吗？ 我宁愿你是真的感受不到，总好过你明明知道却装作不知道。但是，是我哪里不够好？是我哪里配不上你吗？我不想伤害你，但是真的很抱歉，我已经有喜欢的人。什么叫有喜欢的人？ 从我认识你到现在，你身边根本就没有过女孩子，是公司那个天天缠着你的吗？我喜欢她是我自己的事儿，跟她没有任何关系，所以对不起，我不能告诉你。那我问你最后一个问题：如果说你喜欢的人他不喜欢你，你可以？ 回头看看我吗？就算我喜欢的人他不喜欢我，我也不会看出他以外的人。真是奇迹，平时那么要强的战神，居然爱的跟我一样卑微。 不，我们之间不一样。至少我可以勇敢的说出来，而你连说出来的勇气都没有。我先走了。